早上准备吃饺子元宵，之前过年的时候剩的饺子，做出两个汤圆。因为是早上，所以说调这个，蘸水，我就不放大蒜了。早上太早吃蒜，总感觉胃里有点辣辣的。OK。两姨，来，上来，底下看看吧，上来。不像啊，不像，那底下趴着吧。你稍微等一会儿再吃，你刚吃完，等五分钟再吃好吗？不能噎着啊。自己包的这个饺子果然好吃。今天早上快速的解决一下早饭，中午跟我妈约了个饭，我爸今天有乒乓球比赛，他的兴趣就是没事去打打球，因为今天我爸不来，所以准备跟我妈去吃烤鱼。我见爸妈的频率大概是一周两次左右吧。上来吧，上来。乖巧。你不让我吃饭？然后我妈呢，偶尔会留宿在这边。两个家其实离得不算远，电动车半个小时四十分钟的车程吧，所以有时间的时候还是会经常走动的。你想干嘛呀？我觉得我现在这个状态还挺满意的，毕竟我爸妈都退休了嘛，在家里时间也比较多，我会喊他们过来转一转，或者是我回去看看球球，经常能见见面。说实话，我突然搬出去的时候，他们也挺想我的。之前我看视频，有朋友说想看我去外面拍，今天就跟妈妈去逛一逛，买点东西。我也很久没上街了。今天你妈出门吃好吃的，所以咱们也吃好吃的，好不好？吃罐头啊！这个宠物喂食机之前也有不少就是可能养猫的朋友问我，我买的这个是霍曼的。怎么说呢，就是我觉得它还可以，因为我现在是生骨肉和猫粮一起喂它嘛，就没有出现过卡机的情况。但是有一个问题，就是因为这个宠物喂食机最少是一份起给嘛，它那个一份的量有点大，所以这就是为什么我虽然有自动喂食机，但是依旧需要早上起来看着苗蚁吃饭，因为它给的这个一份的量就最少出粮量有点太多了，对于一个肠胃不是特别好的猫咪来说就是有一点点多，
所以说就导致每天早上我都必须要起来看着苗一吃完饭，然后我才能继续睡。整体来说目前为止我才用了一两个月不到，所以说貌似现在还没有出现什么问题。我觉得可能更推荐给养狗的朋友吧，养猫的话，或者是大家有没有什么就是一次性出粮量比较小的喂食机可以给我推荐一下。反正苗艺的话有的时候他早上一次性吃的比较多也会吐嘛，所以目前就是我会多和一点生骨肉给他，这样的话他早上吃的时候就不太容易一下吃太多呛到。早上没喝咖啡，紧急的来点了一杯，骑车的时候我觉得我都要灵魂出窍了，好久没有遇见这个悉数泡芙了，买两个尝一尝。麻烦给我拿一个这个可可的泡芙，要香草的，再要一个这个抹茶的。我是多久没有出来拍视频了？很长时间了。哦，酒精吗？嗯，给我喷了。看苗一干嘛呢？能看见吗？看看他在哪儿。你看，第一次点了一个酱香的，因为我妈说她吃不了辣椒，所以说我们这次点了个酱香的，尝一下他们家酱香怎么样。怎么样？不辣吧？一直吃的是怪味儿，他们家怪味儿真的不错。喜欢吃辣的朋友可以挑战一下。这个应该怎么形容啊？这个味道比较清淡，酱油胡椒的味道，就吃起来没有怪味儿吃的过瘾。这个就感觉是吃那个鱼的本身的味道一样，因为它那个汤基本上就是浇在上面，不是说融入这个鱼肉里面。跟妈妈来逛超市，好久没有逛超市了。这边这个大润发人不是很多呀，看看今天买点啥。拿一个遥控器的电池，妈妈要的洗衣液，我去，好重啊！哎，洗衣粉。拿一个旺仔牛奶，好久没喝了。拿一瓶可乐，家里还有鸡翅，万一要做呢。徐福记的这个我很喜欢吃，来一个咸香芝士味。最近的零食我超喜欢吃这个香菇脆片，上好佳的这个久违的。拿一个汉堡球，这个玉米花终于出了这种包装，吃不完可以寄上，太棒了。看到限定，莫名的想尝一下椒盐皮皮虾，有这种小瓶的茶派，拿一个，每次喝一瓶刚刚好。这个是250毫升。来一颗娃娃菜，来点金针菇，雨润的这个香肠，我跟妈妈一人一个。对，拿一个鲜奶，这个味道尝一尝。我还是最喜欢喝葡萄汁，葡萄也来一个。哦，回到家买的东西加上快递一片狼藉，东西实在是太多了，我准备直接在门口拆了。本来我是卫生间放了一个，结果我发现我的厨房也需要放一个，这个机器是锁不住的，它就是这样耷拉一下。家里有孩子的不要买这一款，因为这个小孩一碰就倒。这个是主品，真叫1664的这个啤酒，我之前在韩国的时候喝过一次，我觉得还不错。好蓝啊这个瓶子。朋友们，麻酱跟二八酱是一个东西吗？这个是同日升梁行的
麻酱。其实我小时候是从来不吃麻酱的，但是长大之后，自从我吃了东北麻辣拌之后，我感觉我开启了对麻酱新的认知。哇哇，这个真的太香了。换了一包新的豆子，这两天在调整研磨度。OK， 这一杯在萃取的合理范围之内，油脂情况的话还可以。不过今天奶泡打的稍微有一点点失败。完蛋，这个蛋形杯一下没掌握好量，大家能看到吗？这个页面已经出来了。再次强调啊，这个机器如果大家跟我买一样的话，就是用完一定要立刻马上去打扫。之前有朋友私信跟我说，说家里的那个咖啡机清扫起来非常的麻烦。如果你像我一样，用完之后旁边放一条布子，然后马上去擦干净的话，是问题不大的。但是如果时间比较长的话，很容易那个咖啡渍就扒在机器上，很难清扫下来。来吃饭。今天是2月14号，然后现在是早上9:30。早上起来给我妈打了半个小时电话，球球有一点点炎症的样子，然后我妈也比较担心，又聊了半天，最后得出的结论是，如果下午球球还不太正常，就再去医院看一下。眼膜其实真的很费精力，而且其实挺费钱的，所以大家如果要养猫的话，一定要做好充分的心理和资金上的准备。这个是我买的市售的蛋黄肉松的被窝，我已经一个多星期没有做烘焙了，被窝也很久没有烤了，所以这段时间真的忙到有一段时间我的脑子属于一种放空的状态，我就不知道我应该怎么去消化我需要去做那么多事情。大家经常说我不出门吗？不是不愿意出门，就有的时候你一旦出门吧，很多你原定生活中应该有的计划就要被打乱。就像昨天我出门了半天时间，下午跟我妈回来，然后到了晚上，那个累积的工作呀就刷。所以其实我的工作是在家里面完成的，大部分时间就是你虽然在宅家，但是你在工作，你一旦脱离了家里面，就等于你脱离你的工作环境，那么累积的工作就需要你花费更多的本身不需要工作的时间去完成。有朋友可能会说周末呢，不好意思，我们这个工作没有周末，周末要处理的事情呢其实是跟平日一样的，所以基本上是属于一种365天无休的状态。所以有的时候如果说我这周太忙，我就有可能跟不出来视频。今天打算做一点面包，主要是给外公寄过去，之前寄的他老人家早就吃完了。没有添加剂的面包啊什么的网上也是可以买的，当然可以买了寄，但是呢我觉得我妈说的对，就是你给老人做这些新手做寄给他们，能给他们一种让他们知道你在想着他们，这一点比什么都重要。所以今天打算烤点吐司和蛋糕卷，带大家简单的看一下我们家这几个种植箱。这边这个呢撒的是小青菜种子，徐州其实这两天才刚刚放晴，之前一直是阴雨天，所以说其实已经撒了3天了。
目前还没有看到发芽的情况。这边这个撒的是香菜还有小葱，然后这边这盆呢是生菜的种子。其实生菜的种子我是有做育苗的，这边育苗后的生菜种子其实基本上都已经发芽了，跟那边盆里面放的是一样的。生菜的种子发的比较快，然后其实每一颗里面我都撒了三四颗种子，今天准备挑一挑，留一颗长得最壮的，然后把剩下的苗放到盆里面继续去养。然后最这边这两排其实我是撒了罗勒的种子，但是罗勒的种子它发芽本身就比较慢，然后发芽之后我又移栽到这个育苗的土里面，目前还没有长出来，但是这个生菜其实长得已经非常好了。苗蚁早上就特别喜欢在这个角度看喜鹊，那边的枝头偶尔会飞上来几只喜鹊，不知道是不是因为苗蚁天天去看它们的原因，最近这两天它们就不太愿意飞在那边的树上了，但是苗蚁依旧在执着地等它们。稍微挑选了一下，每一颗土里面留了一颗小苗。其实还有一个，就是我妈那么执着于种菜的原因，就是因为家里有很多苗蚁的便便。因为猫是肉食动物嘛，哦，这个味道。所以其实猫咪的粪便，是非常好的有机肥料。绝对不浪费苗蚁的劳动成果。今天就来做那个日式生吐司。很早之前我跟大家分享过，我参考的那位博主。其实经常有朋友在网上问我在哪儿能买到正品的山茶花面粉，但是朋友们，我也无法保证我买的这个就是正品啊，只是我有看到啊，有网友说，因为我并没有学习过面包的知识，我也不知道应该怎么来分辨这个面粉是不是真的。有网友说买整袋的面粉会比去买分装更不容易买到假货，所以其实我这个是买了一整袋的那种山茶花面粉，然后每次我自己去挖去灌的。如果你跟我一样，面粉的销量会比较大一些，或者说你自己有分装保存面粉的能力的话，你可以去买整袋的山茶花面粉，巨大无比一袋，很重的那种。据说那样呢，买到假货的几率会低一点，但是也不一定就一定全部都能买到真货，所以说我就不跟大家分享我买的店铺了。来看这个面团，特别的光亮。趁着面团发酵的时间，来做一下蛋糕卷。今天中午本来是想做饭的，早上起来我把菠菜都洗好了，
中午打算做个意面吃，结果早上面包做到一半开始肚子疼。所以说坚持做完面包，我觉得我就已经尽力了。点了一份炒面，很久没有吃炒面了。然后这家炒面它做炸串，徐州的炸串其实蛮好吃的。之前有朋友来徐州问我推荐什么，我说比较喜欢吃辣的话可以尝试一下地锅，然后徐州的烧烤跟炸串味都不错。先来尝一下这个炒面吧。面有一点点软，我来看一下，红彤彤的炸串，我要的是甜辣酱。先来一块红薯，就是红薯送来的时候外面还是酥酥的。这个是豆蔻，看到外面这层酱，他们家炸串可以的，都有点凉了，但是还是很好吃。刚出锅的话应该非常好吃。这个是生菜豆皮卷，很久没有吃到这么好吃的炸串了，咬了根淀粉肠，100%纯淀粉，小时候的味道。苗姨，外面有小鸟吗？有没有小鸟呀？有没有啊？我生气了啊！生气了，妈起床，妈起床！哎呦宝，早上好！今天中午来做昨天中午本来准备吃的这个虾仁菠菜意面。其实准备工作我昨天都做好了，这个菠菜已经洗好了，把虾仁洗一下吧。太大的叶片稍微的剪一下，稍微的切一点蒜片，午餐完成。徐州这个天热的是真快，早上起来的时候我还在穿珊瑚绒，中午就换成薄睡衣了。今天中午喝的这个是苹果汁，好久没有做这个意面了。咸鲜口感，因为放了红辣椒还有一点点辣。
今天终于我爸妈要过来，我也差不多不难受了，所以打算我妈做点贝果。一次性多做一点，今天准备做12个，因为我妈吃这些东西的速度真的太快了。面团差不多打好了之后呢，我们再把蔓越莓放进去。这个蔓越莓干虽然比较干燥了，但是还是会出一点水，所以说我们在最后阶段放，然后混合均匀就可以。 OK， 这个面团打好后是这个样子的，颜色其实还蛮好看的。趁着苗一这会儿在晒太阳，不会来捣乱，赶紧把这个贝果给做一下。刚说他不会来捣乱，这就下来了。哎，家里吃的话可以稍微的潦草一点。我之前有看别人贝果塑形，就是大概的擀成一个这样的形状，然后卷起来，然后这边这个孔不要收死，把它包进去就可以。我之前看到有人这样包贝果，超级快，感觉还可以哈。就这样包贝果的话，感觉一个贝果非常快速的就可以包好。两盘12个贝果完成，放进发酵箱里面发酵。不知道大家能听到吗？形成钻石纹的声音还是蛮激烈的。来，抓紧时间刷一层牛奶。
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应该是我近期以来觉得塑形最完美的两个贝果，好可爱，圆滚滚的。据我观察，刷牛奶不会影响钻石纹的形成。看的可能不是很清，这边还是有钻石纹的。给妈妈烤的贝果完成。杨一，过来。哎呦，既然你不愿意自己过来，那咱们就强制了啊！每日挑战时间。妈妈，尽量努努力啊，技术更精进一点，你也不要太挣扎，好吗？喂。看，刚说不要挣扎。哎呦呦呦呦呦呦，今儿咋了啊？给你刷个牙，刷得我一身汗，早白洗。真好，是不是？真好。苗姨在那边，每次给苗姨刷完牙，把我自己整的满目疮痍。还叫呢？嗯，刚刷完牙你就想吃饭啊？不合适了，宝贝儿。嗯，我最近这个黑眼圈基本上都是晚上陪着苗一吃饭熬出来的。今天早上就是他昨天晚上和今天凌晨那顿没有衔接好，早上4:10吃完投食机投的饭他就吐了，然后我打扫他吐出来的东西，再给他慢慢的喂饭。因为他吐完之后又继续问我要，但是我又不能马上给他吃。苗艺的话，如果他吐了，你就需要从2粒开始，2粒、4粒、6粒这样加上去，大概每隔10到15分钟喂一次，直到它恢复正常饮食为止。所以说我基本上今天从4:20熬到6:30左右，苗一才吃舒服了去睡觉，然后我才去睡觉。OK， 各位，现在我的头发大致已经吹干了，给大家安利一款我最近用的比较多的面膜，这款升级版的艾尔博士益生菌面膜。首先这里要感谢品牌赞助本期视频，上次合作完他们家的酸奶面膜之后呢，反响都还不错，所以说我这次尝试了他们家的贴片面膜。这款面膜主打的呢是舒缓修护和保湿维稳。以前他们家的这个老版的益生菌面膜我也收到过 PR 产品，这个呢已经被我给用空盒了。最近他们家又给我寄来了这个新款，对比一下的话呢，这个新旧两版的包装还是有区别的。这款面膜的膜布呢，采用的是香蕉皮特制的纤维膜布，打开是淡黄色的，非常薄，非常的贴肤。以前我贴贴片面膜的时候，总是觉得膜布厚一点，精华就会多一些。但其实一般我们用贴片面膜贴的时间，大概也就是10到15分钟左右，所以其实比较薄的面膜纸非常的贴肤，而且非常的容易吸收。这款面膜的成分呢，主要是以舒缓修复为主的。不知道有没有朋友用过他们家的这个老款的面膜，新版的这一款升级了泛醇的浓度，还有积雪草的纯度，添加了修护屏障损伤的成分，在修护力上整体有了一个升级。而且这款面膜是无酒精无色素的，打开之后呢，能闻到一股淡淡的奶昔的味道，我觉得这个味道还挺治愈的。虽然说我并不是敏感肌啊，但是为了测试它是否刺激皮肤，我连续用了一周并没有刺激皮肤的表现，但是我也特地去问了他们家
的工作人员，对益生菌不耐受的朋友呢，可能需要注意规避一下。特别敏感的朋友呢，也可以先打开一包，用它的精华液涂在耳后进行一个测试。它跟我之前推荐的那款酸奶面膜呢，属于一个系列。喜欢那款面膜的朋友，如果再找一款贴片面膜的话，我会比较推荐这个。这款面膜跟之前的酸奶面膜一样，需要敷过之后呢，用清水进行清洗，然后继续基础的护肤步骤就可以。我自己使用下来感觉还是不错的。我虽然说购买的渠道非常多，还是建议大家从正规的渠道购买，避免买到假货。喜欢的朋友可以去他们家的官方旗舰店看一下。 OK 朋友们，那我现在就涂个面霜准备休息了，我们明天见。苗艺是真的属于人菜瘾大型，它其实不能在外面待很久。徐州现在早晚还有点凉，因为它的肠胃不是很好，如果待的时间久了会拉肚子。但是它还是很喜欢一大早出去看鸟。牛油果，什么牛油果？圆白菜鸡蛋。昨天给我妈烤的贝果，我留了两个下来。尝一下，大家看里面这个蔓越莓的果肉，烤得很完美，外面一点点酥，里面超级的韧。这个麦片，大家问我什么时候抽，那就这周吧。这个视频更新的周日，也就是明天，我会在微博上置顶一条信息，让大家来转发抽奖，转发、评论、点赞、关注，关注我，并且转发、评论、点赞那条微博，就可以参与抽奖，不是这条视频的微博啊，朋友们。明天我会单独发一个，大概在中午12点左右，不会让大家想很长时间。明天中午12点抽，礼拜一中午12点开奖，就这么愉快的决定了。抽几位朋友的话，等我下周把那个麦片烤出来，我看能分几袋，不会低于6位，应该不会低于6位。
我先把我放的原料说一下啊，椰子油、鸡蛋、麦片、葵花籽、南瓜籽、枫树糖浆，凡是对以上这些东西过敏的朋友就没办法参与这次抽奖了。其他的东西我暂时就不放了，大家如果吃酸奶碗想放的话，可以自己加一点核桃，加一点巧克力，然后像我现在这样放很多水果，我觉得还行，不是很甜，蛮香的，希望大家可以喜欢。喂，苗艺，你在这干嘛呀？今天也没什么太阳啊。哎呦，困啦。带大家看一下我们家的这个家庭小菜园，这边是我直接撒的生菜种子，基本上都已经发了，撒的有点密，到时候需要建苗一下。然后这边呢，就是我一颗一颗栽的这种生菜种子，到时候这边这些育的苗会移栽到这边这两个还没有种的盆里面。然后这边其实我买了一颗，这个应该是欧芹，如果没有记错的话，买了一颗欧芹，买了一颗石螺，移栽到了这个盆里，好像是已经活了。然后这边留的这些地方呢，其实我这边育苗了两排罗勒，但是罗勒苗不是很好出，不过这个地方已经有两颗冒头了，所以说我觉得还是有希望的。这边最远的这一盆小青菜冒的真的超级的快，这才两个晚上吧，突突突全冒出来了。前两天我发了一条微博，然后有朋友评论说，宇宙的尽头就是种菜吗？其实我觉得种菜也不指望它能吃多少，不过呢，你就看它这种茁壮成长生机勃勃的样子就觉得很幸福。然后这个地方还有一只喵，还有一只喵在这边晒太阳，真开心，是不是啊？